嗨，欢迎来到兔子爱跳舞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分享给大家的这一首叫做《星际大战》。星际大战里面的一个它会叫我唱打坡，好，然后节奏也非常的好。这首舞曲虽然是早期的舞曲，我们拿来做教学有后，最主要是因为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很重要的排舞上的重要的叫做桥梁。那桥梁呢有很多种最主要呢它是太极一样的，后边呢是间奏，可能呢是一个歌曲设计上面一个小小的过门，好，或者是一个小小的8拍的一个间奏，好，8拍或者是12拍或者2拍或4拍都有可能，好像要选择拍的。好，当它是一个很长的一个间奏，它的弦节2段要后同时它有好，但 bridge 里面是更放更它的弦接整个前段加后段，好，它是用来衔接前段加后段用的，好，它真的就是一个桥梁，一个角色，所以是一个角色，好，所以这首舞曲带给大家，一方面它为什么很轻松，好，跳起来也很愉悦，好，重要的是我们想要分享这样的一个曲子给大家，桥段，来看看这首舞曲。好，我刚刚忘了讲哈 ，War Tag 星际大战右脚8个8拍，好，来我们来星际大战 War Tag， 好。舞曲分解，我们先介绍本舞的部分就好了哈。它的前舞好像是5个8拍哈，如果没记错的话，哈，前舞还蛮长的。好，本舞的部分是8个8拍。好，来第一个小节右脚起，第一个小节，好，第一个小节右脚前摇回 rock and recover， 然后侧恰恰恰 say 恰恰，然后紧接着左脚做 wave 交叉滑轮步，交叉侧踏。交叉侧踏哦，侧踏哈，标准的滑轮步。我们把第2小节讲完，因为跟第1小节很类似，一样，左脚前交叉摇回 rock and recover， 侧恰恰一样 chasse， 右脚交叉滑轮步，但是我这一次的交叉滑轮步要左转90到9点钟方向，交叉侧踏，后交叉以后转身。前踏，好，这是第2个小节。好，来我们做第1个小节跟第2个小节连续的数拍。好，开始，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加4、5、6、7，左转8。好，第3个小节。第3个小节是右脚摇一步 rocking chair， 前摇加上后摇4拍用掉了，然后紧接着2个踏转180 pivot turn 踏转180，再一次踏转180。好，第3个小节我先数拍，开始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注意在这个地方，因为有连续旋转的问题。好，所以同样的，班上同学如果不习惯这样连续旋转的话，请你做这样的微幅的修改。好，我可能会在班上也会这样跳示范。好，带领舞的时候，因为我也不想连续的一直旋转，所以我第3个小节 section 3的地方我会改成前摇回退恰恰 back shuffle。退摇回以后 forward shuffle 往前恰恰。好，第3个小节改版不转的情况之下，我们数个拍，开始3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好，请你放心，改过之后你的位置会跟你原来
编舞的要你做 pivot turn 2次踏转到的位置是一模一样的。好 ，OK， 再来第4个小节。第4个小节，右脚前点跟点2下，跟点2下，再用脚尖后面点2下，轻轻的 touch 2下，以后呢，直接右脚往前做踏转，转过来的时候，请你左脚很重的 stomp 踩下去哦，好，踩下去，最后2拍，拍手就可以了。好，来第4个小节，第4个小节前点2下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另外一种做法呢，比较接近原编舞的设计的话，其实是应该是前点2下，后点2下，然后前踏停拍，并脚停拍，拍一下就好了。好，这种方式的话，我们来做一次数拍。第4小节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我比较接受这样的方式，但是非常非常多的 demo 老师他是直接踏转以后拍2下。好，那我比较倾向是用原编舞老师原编的节奏来处理。好，这是第4小节，我们舞曲已经过了一半了。好，接下来讲第5个小节，面对的是6点钟方向。好，我们现在是不是踩踏上去之后拍手一下，对不对？好，停拍，然后拍手一下。好，第5个小节，右脚往右斜前上去，停拍，并点旁点就好，停拍。好，我先讲脚的动作，接下来左脚一样，左斜前踏上去之后停拍，在右脚旁点以后停拍。好，先看脚的动作就好。第5个小节，第5个小节，对不起，第5个小节，哈，右斜前呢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它就是很像一个 K 字步往前。好，呢，重点是肩膀要动。那肩膀要动有几种方式，你可以上下动，你也可以左右动，前后动，那比较少是左右动的哈，所以你可以上下动，你也可以前后动，都可以哈。好，就是踩出那个节奏就好了。好，所以一样啊哈，往前点的时候，请你手同时拍一下身上。好，接下来往左边一样，然后如果你是刚刚是前后，那你就紧接着还是前后，好，前后拍手，这样子 ，OK。来，我们试试看第5个小节。第5个小节因为手脚要并用，哈，所以你选择你想要的虚拟的方式，肩膀，重点在肩膀。如果你肩膀都不动，其实脚就很简单了，哈。好，第5个小节数拍开始，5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第5个小节。第6个小节，右脚前交叉摇回，以后侧恰恰切，侧恰恰，左脚前交叉摇回，前交叉摇回以后，我要做一个恰恰转身而小转180度 shuffle turn。好，恰恰的转身。好，请你转身的时候不要转到12点钟方向，略的往右斜前方向，就是1点半的方向，因为我们下一个动作要从1点半开始。好，第5个小节。第5个小节刚刚应该结束在右脚旁点的位置，所以第5个小节第5个小节应该结束是在旁点的位置，所以第6个小节的数拍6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。好，第7个小节，好，非常类似侧后滑轮，但是呢，第2跟第6个动作我们不是往后踩，是往前踩。好，你现在面对的是1点半的方向哦，侧踏斜的一样，斜的踏出去，
直接往前走，在踏的时候同时转过来，左脚踢出去，踢出去，好，到10点半方向踢出去，好，再回来一样，前踏往左边走，侧踏的时候转过来再踢出去，好，这是第7个小节。第7个小节，我们从右斜前方向开始啊，好，开始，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注意在这个地方呢，身体是有转向的，都是往斜前方向转的。好，最后一个小节，踢出去之后呢，右脚往后摇回，后摇回。之后，右脚做一个斜前的恰恰，或者你要在原地做 triple step， 或者是恰恰都可以。好，恰恰完之后做一个爵士方块转身，5、6、7，往前刷出去就可以了哈。好，第8个小节相对比较简单。第8个小节，右脚刚刚不是踢吗？好，踢完之后，第8个小节往后，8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然后呢又开始下一面墙，从头开始，所以它是一个4面墙的舞曲。好 ，Wall Attack。刚刚有提到这首舞曲要介绍给大家，最主要是因为这首舞曲呢有一个非常非常典型的一个 bridge 桥段或桥梁。好，这个桥梁会发生在第8面墙。第8面墙是从12点钟方向开始，跳4个8拍以后，会刚好跳到6点钟方向。记得12点方向跳4个8拍，也会跳到6点钟方向。第4小节结束的时候，请你先接一个8拍的 bridge。8拍的间奏，好，这个间奏我们不称为 tag， 我们称为 bridge。好8拍的间奏之后，刚刚是不是前4个小节？8拍之后，请你紧接着接后面的4个小节，就是5、6、7、8。第5小节、第6小节、第7小节、第8小节，一直跳到舞曲结束为止。OK， 好，这就是 bridge 的精髓哈。好，来，我们来讲一下 bridge。这个 bridge 非常的简单哈，我先面对12点钟方向，虽然它等一下是发生在6点钟方向。好，8拍的 bridge， 好，8拍的 bridge 呢是右脚往右斜前踏，停拍，再换左脚往左斜前踏，停拍之后，直接右左往前踏，往前走就好了。好，这就是 bridge。好 ，bridge 的部分我们做一次完整的数拍。好，它的音乐性非常的明显哈。好，节奏感很明显哦。来，右脚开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。星际大战连续的数拍，5、6开始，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加2、3、4、5加6、7、8。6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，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8、2、3加4、5、6、7，从头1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加2、3、4、5加6、7、8，6、2、3加4、5、6、7加8，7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8、2、3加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是两面墙的连续数拍。好，紧接着我们再做一个连续数拍，是第8面墙，从12点钟方向开始，
跳4个8拍以后会回到6点钟方向，接着是跳 bridge 1个8拍的 bridge， 之后接5、6、7、8小节。我们来做本舞加上 bridge， 是第8面墙开始的连续数拍。第8面墙5、6开始，1、2、3加4， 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加4， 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， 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， 5、6、7、8。好，接 bridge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紧接着接第5个小节，5加2、3、4， 5加6、7、8，6、2、3加4， 5、6、7加8，7、2、3、4， 5、6、7、8， 8、2、3加4， 5、6、7、8。